好，大家好，即摆真正欢喜吼。我细汉时阵拢是讲台语啊，我阿嬷是甲我讲台语，啊，毋过我无迄个 vocabulary，用台语讲远端教学、远距工作，真正歹势。所以讲今天大概就是还是以 Mandarin 为主，但是主要还是要靠大家提问。所以我之前有收到，就是有一些朋友之前在 Google 表单上面已经好像有提一些问题了嘛。那我有把这些问题，也很感谢主持人把它贴在我们的这个 Slido 上。那各位乡亲，就是如果有好比方说 Line 上面加朋友，扫 QR Code 的那个界面啊等等，都可以直接扫这个 QR Code，然后点开这个网站哦，或者是到 Slido.com，然后输入117，井号不用输入。那这两种方式，是一样，拢赶快呢，那就是可以匿名的来提问，而且可以为彼此的提问来按赞。那按赞数量高的就会浮到上面嘛。那浮到上面的话，我想就是我们主持人就会就是先 cue 你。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就是一路用大家的问题来进行这个对谈哦。我没有一定有什么简报，所以我们是就直接开始用 Slido 上面目前的问题来回答吗？还是有朋友要先用就是 voice 先做一些 Q&A？好啊，OK。那第一个问题就是说，How worried should we be about Taiwan's position in global discourse and susceptibility to misinformation campaigns by Chinese nationalists and agents? Right? One of the main misinformation is this whole idea about reunification, right? And the entire discourse around like breakaway island or something like that. And of course, Taiwan's breakaway was at a Neolithic age. And so I think that the main point here I want to stress is that this is not a projection of their power. It is a projection of their insecurity around our liberal democracy and around the kind of promise that we can counter the pandemic without any lockdown and violation of the human rights. And we can also counter the infodemic without takedown by the administration. Instead, we rely on a very novel technique called humor over rumor. The idea of humor over rumor is evident in our counter coronavirus task force, which has a very, very cute spokesdog that I'm sure that you're all familiar with, I guess. It's called Zhongchai, a Shiba Inu. And in each and every ministry, we have a team of participation officers that engage the rumors and misinformation within a couple of hours. And so whenever we see something is trending, we will just push out those memes that go viral and are very fun and joyful to look at. The theory here is that because of the misinformation travels on outrage, chances are that people spread this message simply because it is the rumor invokes a sense of outrage. But if we can invoke a sense of humor, of fun, then that travels even quicker. Joy takes us even further than revenge or discrimination. And that is why the successful communication of, say, physical distancing, like when you're indoor, keep 3 Shiba Inu away, outdoor, keep 2 Shiba Inu away, wear a mask to protect your own face from your own hands and things like that, just went trending and countered all the misinformation. But in addition to misinformation, there's also deliberate disinformation, that is to say, cognitive warfare paid by interference by PRC agents. Let's just be frank about it. One example, before our presidential election last year,
last November, the election was in January, there was a trending rumor, a disinformation campaign that says the Hong Kong thugs compensation expo kill a police and earn up to 20 million. 所以就是在11月就是我们大选正在就是进行的时候竟然就是在台湾而不是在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哦、有这样子的一个谣言说什么杀警察最高给2000万呢、啊、这样子的一件事情。那但是在台湾呢我们并没有把这个言论下架。而是我们去跟一个叫台湾事实查核中心的一个独立组织去合作。那台湾还有很多类似这样的组织，像 Michael Penn 或者是刚才提到的临时政府真的假的 COFAX， 或者是如果各位有听过趋势科技的话，他们有个防诈达人、哦、等等，有各种各样子的方式然后去看说哎，这些谣言到底是哪里来的。所以最后呢他们就发现说哎，这是路透社来的，是这样子一个照片，可是照片上面完全没有提到说什么这是杀警察给2000万，他是只是说哎，有年轻人要求香港进行民主跟政治改革。那但是呢就给人加了这样子一个caption， 一个 miscaption， 说什么3万块钱这是一个13岁的小暴徒什么什么所获到的酬劳。那到底这个讯息是哪里来的呢？这个就是北京的中央政法委常安健他的微博的账号，是从他的微博的账号流传到台湾这边的 LINE 的网络，那又由 LINE 网络上面的这些就是 volunteer 这些志愿者，他等于是先期预警超前部署，一看到就把他 forward给我们真的假的，或者 forward 给防诈达人、哦、那所以我们才能够一开始就去做这个事实查核。而且呢就是新闻界的朋友们就查核完成之后，我们就有一个 notice and public notice， 就是说任何时候你在 Facebook 或其他地方看到就是中央政法委的这个版本的话，那么我们就会说哎，这个是北京的 propaganda。 那所以我们不需要把任何言论进行查禁或下架，但是呢我们就让大家都有一个媒体素养，就是说当你看到这样子的 misinformation跟 disinformation 的时候，你总是有一些很快速的就可以回过去的一些做法。那所以这个是对第一个问题的回答哦。好，这个速度应该还可以吗？很多人会说我讲话太快啊。好 ，OK， 好，那我们就继续。第一个是说我们就好像就是我们口罩不断的在输出，不是只输出口罩本身，还有包含口罩制造的工厂一样啊，各位用的这些远端教学工作健身房订餐啊等等啊，很多他所使用的不管是新的仪器的设备啊，或者是说需要的一些计算的一些元件啊，或者是他的演算法啊等等，很多其实也是在台湾开发的啊。也就是说我们在台湾并不是没有这样子的能力，只是说因为我们疫情比较和缓，所以我们只有在好比像说大型的集会像这样子的一种情况，我们在台湾之前确实疫情严峻的时候是没有非常大型的集会的，所以呢我们就会用很多个小型集会，但是呢透过不管是虚拟实境扩增实境等等的方式把这些连在一起来进行这样子的不管是演唱会啊或者是一些教学啊。那所以第一个是说我们并不是没有这样子的能力，也不是没有这样的场景，只是说我们选用这样场景的时候是跟面对面是在一起的，是 augmented。那在美国我理解说现在是全远端的这样子一个情况，那当然就是像我们现在用这个视讯也是非常的流畅非常的清楚，我觉得这个非常好。那但是呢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在美国并不像是在台湾宽频是一个人权，在台湾任何地方即使玉山的山顶快要4000公尺啊，或者离岛啊等等地方，你一定都有 10 megabits per second， 就是我们这种高品质视讯的频宽，而且呢一个月只要
要16块美金呢、啊，那就吃到饱，499吃到饱。那如果没有这个频宽的话，那就是我的错，那我会为此而负责。那好比像说最近那个什么北投的什么集中检疫所，就说他们那边讯号不好，我们就赶快请 SEC 啊在那边加了一个基地台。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有宽频人群的情况，全远端我觉得是很棒的。那但是因为在没有宽频人群的情况，如果变成线上的这些做法的话，它不免就是让比较负担不起高速的频宽，或者他所住的地方过于偏僻，根本就没有高速的网络的这些朋友，变成是说他只能接收就回到以前广播电视的那个时代，但是他的发言权或者是说他加入民主的机会啊等等，所有这些都有点被剥夺到，它会增加 inequality。 所以我们的做法在台湾，我想进展是全部的台湾全部的地方一起进展，而且是跟面对面的这个做法是合并在一起的，我们是以 extensible 的做法为主啊。那我在最近3年其实一直巡回全台湾，然后呢我到的地方呢，这个每一个地方当然宽频人权嘛，都一定有非常好的这个频宽。那即使是在比较偏乡的地方，好比像说这边是台湾的内地了，也就是南投吧应该是，然后这边应该是花莲嘛，然后有一些原住民族的朋友啊担任这个文化翻译的工作，那每一次呢我在主持这些巡回会议的时候，都会连回我在台北市的仁爱路3段99号社会创新实验中心。也就是说我们每一次做这样子的社会创新巡回，在 si.taiwan.gov.tw 大家都可以看到说，其实就是一次把台湾所有的这些 municipality 就是六都啦，还有就是我们的中央政府啊，直接去带到，把大家都带到一个偏乡去，然后呢实际在那个偏乡听当地的朋友有什么对我们政策的建议，以及他们有哪些创新希望能够扩散到全台湾，好比像说无人机送药啊，好比像说远距的这个诊疗啊等等，这些在台湾也都是用宽频人权的方法来布建的。光是远距的诊疗，让在地的护理师啊等等都可以在远距的专科医师的指导之下去进行必要的处置，这个就在台湾所有的离岛啊文件站，就是在原住民族的地方啊，100多个点都是有这样子的能力的。那更不要提说到了5G 之后，就不是大家关在房间里面视讯了，所有人到户外都是有等于接上光纤一样的这个做法。所以像我常常用的 XR Space 就是也是一个台湾的产品啊，它是比 Oculus 或者是比之前的 Vive 都更方便使用的，因为它不需要一个手把，它就是一个 VR 眼镜，你戴上它内建 5G 直接就可以做宽频连接，然后用手势就可以操控。所以我就常常在里面跟不管是在欧洲的或者是在纽约的等等，可能就是一起漂浮在瑞士的那个马特洪峰上面啊，这个华山论剑啊，然后来进行这个远距的讨论跟教学会议等等。所以我想一方面没有技术能力的问题，那二方面我们的应用场景是挑以现在的做法不会让任何人落下来， leave no one behind， 就是在健康上面，在学习上面，然后以及在基本的通讯上面的这些场景来部署，比较确实是没有说好像因为疫情的关系就变成一部分人这个先宽频起来，这个比较不是这样子的。
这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啊。其实像我们在防疫的时候，之前大家可能知道说，在出入很多场所的时候，必须要留下就是你的联络讯息嘛。那这样子的话，才能够如果当地发生怎么样子的情况的时候，可以及时的通知到你，就是所谓的防疫实名制。那但是确实就有朋友说，我只是出入一个就是 business， 就是参加一个宴会啊等等，为什么我需要让中央政府这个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知道我的联络方式？这个显然不 proportional 啊，显然是没有比例原则的。那这个呢，在四月初的时候，整个社会有过一次讨论。那这个四月初的时候，我记得大概四月六号、七号吧，有一位朋友他确诊。那这位确诊的朋友呢，一开始在第一天告诉我们的 contact tracer， 我们的防疫的人员说，他都宅在家里，他不知道他怎么是染上的这个肺炎了。那但是在第二天的时候，他就终于承认说，他是在我们这边就是叫做酒店，就是晚上的喝酒的这样子一个地方工作的一个专业的工作者。那他的就是客人吧，大概都非常注重匿名性，注重隐私，所以他是不愿意把就是他就是的客人的不管是联络方式还是什么交出来，那给我们的疫情指挥中心。那所以在当时就是整个台湾社会对于这个有蛮多的讨论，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的公共的讨论。那我觉得我们的指挥官陈时中指挥官在当时做了一个很明智的决定，因为理论上以当时的那种民意，他是可以去说，我们要罚一笔钱，因为你不配合，或者甚至是说你如果不关起来的话，我们要把人关起来了等等啊。那但是他都完全没有这样做，既没有罚款也没有关人，他只是说，那我们来规划一套新的系统，叫做实联制，就是说你只要联络得到人，那这样子联络讯息是不用缴到中央，甚至也不一定要缴到地方政府的。那后来呢，就是像我们罗毅军老师啊等等，这些都是指挥中心里面长期跟像 HIV Plus 这些社群有接触过的，所以他们最后设计出来的到五月就已经上路的这个实联制呢，就是不管是在酒吧啊、酒店啊、夜店啊、等等舞厅啊这些地方，他们事实上是用一个纸本的一个 scratch pad， 就是说一个 pad 上面你只要留下你能够联络的手机号码，那个也可以是预付卡，你留一个昵称也没有关系，或者是一次性的那种 email， 那他们也会发那种就是帽子，然后有个类似这个塑胶膜吧，就是看得到但是不会传染等等的这些physical distancing 的做法。那他们只要县市政府确认说，这一套做法真的是没有问题的，那这些酒店舞厅等等就全部都重新开始营业哦。也就是说，我们一开始如果不相信这些工作者的话，那他们难免就会变成防疫的破口。那就像很多就是我们旁边的就是别的一些东亚的国家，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有了第二波或第三波。但是因为我们愿意尊重这个隐秘性啊，尊重这个隐私，然后说资料不用上缴到中央，那这样子的情况下反而他们是非常 diligent， 而且也都把握住。那当然如果就是过了就是四周什么事都没有发生的话，那个 scratch pad 就被送进碎纸机了，那这些一次性的 email 或预付卡大概也就被丢掉了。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政府即使是在有防疫的正当性之下，都没有那个想法说一定要逼迫大家要去串联资料等等。那当然就是最近我也听到这个有一些朋友啊，他就说，那这个会不会说，我们未来啊这个自然凭证，如果你愿意的话，什么去整合这个晶片身份证啊等等，那会不会我就是以后要进出这些场所的话，我就会被 card， 而且被 card 的时候呢，这个一定都要读取晶片了、啊。那这样子，虽然我知道读取晶片不会传到中央政府，但是这个也是对就是那些以纯纸本为主的朋友，它是一种 norm violation 呢、啊，就是他就不能够用纯纸本了。那所以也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们的内政部最近才公布了一个预告案，才刚预告结束啊，就是身份证户口名簿格式内容制发相片影像档建制管理办法。那我们在明年要上路的，就是先是小规模试发的这样子新的身份证，不但是说它上面的这个别人的隐私都没有了，以前的身份证就是现在这个纸本上面有这个你的家长的名字嘛，对不对，双亲的名字，可能有配偶的话有配偶的名字，甚至还有户籍地址等等都印在上面了。那在未来这些都不会印在上面了。那背面这个
配偶的名字会改成有配偶或没有配偶而已、啊、那无论如何，这样子里面的晶片的部分呢，我们这边就讲说，哎，执行业务的时候啊，其实用光学就是用卡面的资料就已经可以辨识了，所以你不需要一台电脑。而且呢，即使他有一台电脑或手机，他绝对不可以强制要求，不管是读取晶片、读取机读码，就是像护照上面那两行，或者卡片序号。意思就是说，即使你用一个不透明的胶带或贴纸啊，去把我们新的这个身份证上面的晶片、机读码、卡片序号全部都贴起来，你自己要报税的时候再把它撕开来用，这样子呢，也没有任何人能够强迫你。那这个是已经有明文规定在内政部的办法里面的，所以我们对于就是想要干预大家的隐私私密性哦，没有这个兴趣。那我们也了解说，本来的户口户政制度，从美国的角度来看是已经过分的集中了，所以我们现在确实是正在就是回到就是每个人对自己资讯自主权的这个就是比较就是美国或者欧洲的这个 norm 上面。对，我们就想说十年之前，那个是2010年嘛，那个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呢？那个时候呢，就是 Mobile Social Network， 在大家人手一台手机，而且呢都可以上网。上网之后呢，也没有像传统上那种平衡报道，因为你要有平衡的版面才能做平衡报道。滑手机的时候没有什么平衡报道啊，每个人看到一个就是让自己不舒服的讯息，那为了要让这种不舒服的感觉消失，就按个分享转传。那这样子的话，感觉就同仇敌忾嘛，大家一起去复仇啊，或者是去出征啊，什么感觉就特别好。那像这样子的做法，当然就是造成这个分歧加剧。所以这个当然有很多书描述这件事嘛，对不对？最近还有电影啊 Social Dilemma 在描述这件事情。那所以我想最主要就是说 Social Media 一开始它的承诺是说让大家都不用就是受到几家电视台或者几家广播电台的这个垄断，每个人都可以是自己的电视台、自己的广播电台、自己的报道者。那但是呢，后来这个 Promise 就变成说诚然是如此没错，但是呢他会把人性里面就是特别让人不舒服就是对立的这个部分去加强。那在脸书上面呢，有一阵子当你按了回复按钮的时候就是感觉就是专门打脸，都不会打书、哦、就是说不讨论这个实际的事情，然后都是一些人身攻击，因为这些会一直有这个讯息冒出来嘛，就会让人觉得好像非再回去回应不可啊等等，就是完全去脉络化的。那这样子的做法呢虽然是 social media， 但后来我就把它叫做 anti-social media， 就是促成大家的反社会的倾向的这样的一种 media。 那我们在台湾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在台湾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式就是我们有 pro-social media， 也就是说同样是 social media， 但是大家在上面的讨论呢是绝对是会凝聚大家的共识的，而不是去会让大家彼此互相仇视的、互相瓦解的。其中一个呢就是我们 Polis 这个平台。这个平台是我在西雅图的一个朋友Colin McGills 开发的、哦、那我们在西雅图开发这个系统，现在因为它是自由软体是 open 的，所以呢我们是给了它一个真正的就是好像二级中央机关这样的一个网站 polis.gov.tw。 所以像最近这个我们在讨论开放海洋，就是以前都海禁嘛什么之类，那我们就是向海致敬的政策，就是在 polis.gov.tw/ocean 呢、啊、来进行讨论。之前的向山致敬啊，或者是之前四次跟 AIT 的数位对话啊等等，都是运用 polis 这个技术。那这个技术就是 pro social media， 它叫做 AI power conversation assist Intelligence Power Conversation， 是一种用辅助式的智慧让大家看到自己的亲朋好友对于同一个议题，好比像说现在大家看到的是2015年我们第一次用这个技术在讨论 Uber 的这个议题、哦、这个以我的理解，加州才刚刚用公投这个 Proposition 22处理了这个问题，就是他们到底算是计程车司机呢，还是算是打零工呢？那这样子的事情大家都有不同的见解，但是这没有关系，我们先去 crowdsource 的发
facts， 就是把大家就事论事的一些事实收集起来，然后有三四个星期的时间邀请大家，你还是可以在 Facebook 留言，可是那些留言没有拘束力，就是说我们决策者不会看到，你只有来 Polis 留言才有拘束力。那你的留言呢，都是用我觉得怎么样开头，那我认为怎么样开头，就是大家都是个人的感受嘛，我可能觉得很焦虑，你可能觉得很开心，但是并没有对错可言，但是慢慢的就会有一些很好的想法出现，是大家都可以接受的，那这样子我们就会把它变成我们的法规命令，也就是大家都可以看到这个拘束力，哎，就成真了，我们真的有多元化计程方案，哎 Uber 现在在台湾是一家计程车车队啊，叫 Q-Taxi 也已经落地了，那但是呢我们这个同样 Line Taxi 啊等等啊都很蓬勃发展，那到底是怎么样做到 pro-social 呢，其实也只有一个很简单的做法，就是你把刚刚讲到那个回应 reply 的按钮拿掉，所以好比像说你看到我的这个留言说，哎，坐在后座的乘客的保险很重要，这个不可能不把这个后座乘客纳保，你如果同意的话，你的这个avatar 这个小圈圈就离我近一点，你按不同意就离我远一点嘛，那但是呢你没有办法来攻击我，就好像说在 Slido 上面也没有一个回应按钮，所以你如果想要提出一个更好的问题，那你直接提就好，不用花时间跟人这个唇枪舌战，所以我们运用这个技术也有跟美国一起合作，所以我觉得美国还是有救的、啊、好比像说在这个是在那个 Bowling Green Kentucky， 当时我们做了一个Civic Town Hall， 一个 Civic Assembly， 那就是也是用 Polis 的方式发现说，哎，不管是民主党人还是共和党人，其实他们真正有点意识形态的大概就五件事情而已，但是关于 Bowling Green 的所有的事情呢，其实绝大部分的人都是有共识的，所以经过呢这段时间的讨论，大概在大家投了225,000票之后，大家都同意说，好比像说他们当地的这个教育里面强调科学技术工程数学嘛，但大家觉得说，哎，艺术也是有创造力的，所以应该不是 STEM 而是 STEAM， 这个不管共和党人民主党人绝对都不会反对的，那或者是说要宽频更加普及啊等等，那所以我觉得说只要这个互动的空间它是设计的良好的话，那这样就不会变成说好像大家越滑手机越彼此分歧，反而可以越滑手机啊越达到共同的价值，再从这个共同价值来进行创新。好的，当然就是说，其实在选举的时候，最重要的就是唱票跟开票的这个过程啊。只要唱票跟开票的过程是给得出交代的，在政治学上叫做 accountable， 给得出交代的，那这样子的话，他就很难作弊。但是如果他难以给出交代 ，unaccountable， 他就很容易作弊。那在这方面呢，台湾的做法呢，可以说是领先全球哦，因为我们是。直接去邀请这个 YouTuber 直接到这个投开票所，然后来看我们唱票，看我们计票。那在我们选举的时候，哎，也出现过这样子的问题啊。有一个在当时的谣言是说 CIA， 不知道为什么每次都是 CIA 啊， CIA 这个做了这个两种隐形的墨水，你不管盖给哪一个候选人啊，你的墨迹都会慢慢消失，然后呢这个蔡英文的那一格上面另外一种墨水呢会慢慢的出现，这样子的一种无稽之谈哦。那但是呢就是想要破坏大家对于民主的信心嘛。那我们解决的方式呢就是透过开放政府，透过一种透明的方式，在台湾我们唱票的时候是拿起来，而且呢往各个方向，然后呢各个方向的监票员呢他不是自己用肉眼看而已，他是可以录影的，他甚至呢可以在他自己的手上手机上就有一个计票的 APP， 所以呢不管这位他手上的是鹰眼部队的 APP
还是穿云箭的那个 app 啊，反正每次都会推出一些很厉害的名字了。那他就可以一面在唱票的时候，一面直接就是如果他看到觉得好像有什么隐形墨水，马上就把它录影下来啊，立刻呢就无所遁形啊，就会变成这个 trending on YouTube。也就是说，其实，在台湾，我们确保这个公正性的方式，并不是去用什么先进的电子设备在投票的时候去进行规划，而是说我们是透过在验票跟唱票的时候，大家都可以参与的方式。哎，我们上次投票率也很高啊，74.9%啊，几乎到75%啊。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几乎每一个投票所都有像这样子的 YouTuber 们去进行监票。那这样子的话，当然就没有任何作弊的方式啊，就是个什么不要管隐形墨水还是什么别的，都会无所遁形。所以因为美国是合众国嘛，所以里面每一州的做法其实是不同的，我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州去进行评论，但是大概的意思就是说，越能够让在唱票监票的时候越能够 accountable， 越容易给出交代的，那就越不会被怀疑，那作弊也就越困难哦。好的，谢谢。其实很有意思的就是说，在此之前我们就已经处理过一个跟假讯息危害跟 infodemic 很像的一个问题，只是当时它的传染性跟致命程度还没有那么高，比之于现在的这些假讯息讯息战，就好像是流感之于现在的 COVID-19 的这样一种关系哦，那就是 spam， 就是诈骗垃圾邮件。大家不一定记得，但是在大概西元2000年的时候，比尔盖茨曾经说过，除非我们对每一个 email 都开始这个收取邮资啊，邮票费用的话，那他觉得 email 很快就要倒了，因为全部都是垃圾诈骗邮件，即 spam 是不用花钱的嘛。那但是呢，后来我们把垃圾诈骗邮件解决的方法，就是靠独立的查核机构。他查核的就是说，哎，每一封 email 来的时候，他说，哎，他是一个某个地方的王室贵族啊，这个有几亿元啊，你只要付个20万的处理费用，他就先汇到你的账户啊。相信大家都收到过这种垃圾诈骗邮件嘛。那但是呢，大家在收到的时候呢，我们采取了一个三律共管哦，自律、他律、法律，三律共管的一个概念，就是说，先是自律。所有的这些邮件服务提供商都有一个小的 button， 就是 flag as spam 嘛，你只要按一下，那你就可以把它归类到垃圾邮件，并且呢捐献出这封信它的这个轨迹去给独立的他律的这个机构，像 spam house 来进行它的查验。它查验完，如果有足够多人去举报之后呢，它并不是直接把这样子的 email 的送信人让它好像变成下架，不能够再送 email， 它只是给一个 advisory， 就是说它公开的说我是因为哪些哪些人举报，因为调查什么什么原因，所以我现在去告诉大家说，哎，在这个地方来的这样子一封内容的信，它有非常非常高的比率是就是不可相信的，是会浪费你的注意力的。那在接下来呢，在有一些管辖领域，它会法律会要求说你必须要按一个键就要能够退定，不然的话自动就当作垃圾诈骗邮件哦。那即使是在没有这些地方这些法律的地方，那所有的这些 email provider 也就会在收到这些垃圾诈骗邮件之后，把它放到垃圾邮件这个资料夹。也就是说，他并不是真正意义上删除掉这个言论，也不是说他直接相信 spam house， 他只是觉得说有很大的几率这个是会浪费你的注意力，但是你但是有空的时候还是可以回去看一下垃圾邮件资料夹，看看说，哎，他是不是有判断错误的地方等等。所以我的意思是说，现在的 fact checking 也是很类似的。
首先，市场和机构，它如果是 IFCN 的成员的话，它不能够接受政党、国家或政治人物的捐献。那再接下来，是他们有中间就是互相 cross check 这样子的一个机制。在台湾 ，Michael Pan 跟 TFCC 就可以互相去查核哦。那只要这样子互相查核的越多，那就像在我们 Spam House 的这个例子一样，那大家是不是相信单一的事实查核机构，而是相信中间的这样子一个事实查核的机制跟系统？也就是说，就像刚刚讲的是 notice and public notice， 反正最后并不是把它下架嘛。如果你看到上面有一个标示说，这是中央政法委长安健的微博等等，而你觉得说，哎，这个查核有问题的话，那你还是可以去别的事实查核机构，或者在 TFCC 的留言板下面留言说，哎，你这个调查可能有一点问题哦。不过在中央政法委长安健的那个例子里，大概是没什么问题的。好的，我们有一个专门的网站啊，来讲这件事情。我的网站在很好记 ，digitalminister.tw。那这个很棒，因为我去出席各种多边会议的时候啊，不管这个我们是用什么名字加入啊，我都可以写 digitalminister.tw， 这是绝对不会有问题的。然后那在这个情况下，这个大家就可以直接连到我们 Public Digital Innovation Space。然后呢，在上面呢就有三件事情嘛 ，Open Government、Social Innovation、Youth Engagement 这三个是我的业务。那大家只要点这个 Open Government， 就直接会跑到 What is Open Government 的这个定义上面哦。那所以呢，我就直接念一下这个定义哦。它是有一个国际的组织叫 Open Government Partnership。那他说 ，adhering to the open values, engaging with citizens to improve service, manage public resources, drive innovation, and build safer communities. With the principle of transparency and open government, we will achieve prosperity, well-being, and a society in line with human dignity in our own country and in an increasingly connected world. 所以我们在台湾开放政府呢，就被浓缩成四个概念，transparency 一般翻成透明。Participation 一般翻成参与，这个很容易了解嘛。就像刚才讲的，哎，我们是让政府的运作对人民透明，我们绝对不是让人民对政府透明啊。所以 transparency 就是说我们在制定政策的过程，而不是只是这些政策的结果，都要让大家能够看到。那看到之后呢，一定会有想法、有意见，所以我们开门造车嘛，你行你来。你有意见的话，那你的意见就可以融合进来，变成我们政策的一部分。那接下来就是刚才讲到的 accountability， 那这个就是给出交代的能力了。也就是说，如果大家发现哎自己的意见被收进来的时候，到底我们有回答没回答呢？到底这个回答有没有回答到位呢？像我一开始答应说，这个大家投票高的我会先回答，不管大家提的顺序是什么，那大家现在就可以检查我有没有给出交代，有没有回答到大家的问题嘛？那这个就是 accountability。那最后也很重要的就是 inclusion， 也就是说每个人习惯参与的方法。不一样，有些朋友不习惯打字啊，那所以我们刚刚也有说，哎，那你也可以在我们这个 Teams 界面里面，不管留言啊、举手啊等等啊，说不定也可以用不是打字的方法来说明。那有些朋友不习惯用这些我们就是线上开会的方式，那因为台湾疫情比较缓和嘛，所以我们也都会去说，那我们也可以用面对面开协作会议的方式。那但是呢，协作的时候我们常常都还是直播出去的，所以线上跟线下都可以加入，不管你的身心状况是怎么样，也都可以加入。那这个就是让本来没有办法进入民主程序，好比像说很年轻的朋友、很年长的朋友，或者是他的语言不是这个我们台湾20种国家语言之一的朋友，好比像说英语等等的这些朋友，也能够进入我们的这个做法。那所以这四个价值了，就是透明、参与、客责、涵容，大概就是我们现在对于开放政府的定义啊。对，嗯。
好 ，social innovation 其实很容易解释，它就是众人之事，众人助之哦 ，everyone's business, everyone helps。如果说开放政府是政府向大家透明，向大家问说，哎，有没有什么想法的话，那社会创新就是，哎，你不用管政府啊，我自己想出一个做法，能够达到公众利益，那我就来做了。那我想到这个做法之后，我不吝于跟其他人分享，所以呢，只要一传十，十传百，这个 R 值等于十哦的这样的情况下，它就会形成一个行动，一个 hashtag 等等。也就是说，如果说开放政府是从政府的角度来进行 collaboration 来进行协作的话，那么社会创新就是由民间的角度来提出一些对于社会公益有帮助的事情。我举例，好比像说像 hashtag 这件事情就是一个 social innovation。 以前大家在 Twitter 上面的时候其实是没有 hashtag 这个功能的。我还记得在最早的这个 Twitter 上面，大家就是自己去约定俗成的在一个叫做应该是 Full Camp 吧的这样子的一个活动上面，那自己就是用井号去形成一个好像虚拟的讨论串一样。那但是呢，当时的这个发明人Chris Messina他没有把它申请专利，他也没有去做任何这个试着想要把它商业化的动作，他就直接取了一个名字叫 hashtag， 然后呢，大家就开始运用这个 hashtag， 发现说他在救灾的时候，在发生什么紧急事件的时候都很好用，所以逼着这些经济部门像 Twitter 啊等等不得不去实作你可以点按那个 hashtag 的那个功能哦。所以这件事情就是一个 social innovation， 因为它一开始是为了促进公共利益，不管是为了救灾还是为了联络就是在全世界各地一起做同一个 cause 的朋友，那再接下来它有一个就是传染力嘛，一传十十传百，那最后大家都可以来帮忙，而且也达到了公共利益，那这就是其中一个 social innovation。 那当然大家就会问说 hashtag 这个是digital 啊，那有没有不是 digital 的 social innovation 呢？对不对？好比像说，像我们最近呢，在台湾，我们最近有一个很有意思的 social innovation， 跟 digital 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彩虹口罩。那我们在彩虹口罩以前呢，还有一个粉红口罩。那在粉红口罩以前呢，还有一个用电锅来消毒口罩，这些都跟 digital 一点关系也没有。电锅最多只能叫 electronic。那所以就是说，这些绕着这个公共服务所做出来这些做法，都不是从政府这边所发明的。相反的，它是就是民间的一些朋友，有些非常年轻啊。好比像说在4月10几号、11号的时候，有一个很年轻的一个小男孩，他打电话到我们的这个咨询专线1922，说，哎，你们口罩实名制怎么都给我发粉红色的口罩，我不敢带去上学，我的同学会笑我啊。那在接下来呢，4月13号，我们的卫福部长陈时中指挥官跟所有的台上的这些 medical officer 这些防疫英雄都戴上了粉红色的口罩，而且呢，在我们总裁的主人，也就是卫福部的开放政府联络人的建议之下，我们还增幅了 amplify 了这个社会创新。因为指挥官说他小的时候的英雄啊就是粉红豹，他最喜欢 Pink Panther 了，所以呢这个小男生他就变成了不但是班上最酷的，因为只有他有英雄的口罩嘛的颜色，而且还有英雄的英雄的那个颜色啊、哦、那所以就是一夕之间，大部分的这个经济部门的朋友看到这个都发现说，啊，这个非常 trending， 所以说很多有名的品牌跟防疫一点关系没有，都在 social media 上把他们的品牌全部都变粉红色，所以有一阵子非常流行粉红口罩。那最近当然因为同志游行的关系，最近在流行彩虹口罩、哦、那像这些都是 social innovation， 不一定 digital 啦的一些好例子。UBI， 嗯，好的，首先当然就是说，就是自动化加上 AI 机器人。
它确实是可以取代一些工作，但它取代的这些部分呢，常常就是人类在做的时候觉得自己很像机器人，很像工具人的，也就是人类不太喜欢做的那种工作，所以这些工作项目把它取代掉，但是呢，这个职业并没有消失嘛。那我 举例，好比像说在以前 printer 指的是人嘛，是就是专门做活字排版啊或等等的这些朋友，做印刷的朋友，在以前 computer 指的也是人啊，calculator 指的也是人啊，就是专门去做运算的这些朋友。那但是呢，当然后来这些字都变成了机器的意思，但是你说是不是还有人在进行编辑工作呢，发行工作呢，是不是还有人在进行资料科学工作呢，研究工作呢，都还是有嘛，只是说他们去把这些工作里面重复的任何人来做都一样的，只有就是速度跟正确率的差别的这种简单的结构化的部分，现在我们已经全部交给机器做了，所以不管这个是哪一代的 AI 了，大概到最后解决的都是这些人不太想做的问题。那但是呢，有些工作呢，人在做的时候是不是为了这件事情的完成本身，而是它的过程让我们的互动的时候有成就感，觉得生命有意义。好比像说刚才这个提到爬山嘛，那在瑞士去爬马特洪峰的人，那爬马特洪峰说真的很危险啊，比爬玉山还要危险，但是呢现在如果说我发明一个 AI 机器人，你按一个键，那他就帮你去爬玉山，然后再帮你从玉山爬下来，然后呢跟你说我成功了，我登顶了，在上面插旗，而且也拍了一张照片，那这是完全没有意义的，事实上根本不会有人去用这样的机器人，因为去爬玉山的重点并不是在上面拍一张照片，那样的话你就是用个无人机拍个照片就可以了，而是这一整段路程带给你内在的这个变化，以及跟你一起登山的山友中间互相联络的感情等等，那这个当然是不可能自动化，也没有办法被取代的。所以高山的向导里面，或许未来载重的部分可能真的一个人形机器人在那边载重了，那但是向导里面跟人互动的部分，当然还是它可以聚精会神在这个上面，就像我们现在用了 Slido 的技术，所以我不用一直去就是记说下一个问题是什么等等，但是这样就是表示我的注意力就可以更在大家彼此的表情上面嘛，是一个互相辅助的关系，我把它叫做 assistive intelligence， 所以并不是失业，而是我们叫职务流程的一个再设计哦。那 WEF 也好，其他的 research 也好，都说未来新兴行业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行业，就是 experience designer， 体验的设计师，他可以重新体验这个流程之后，去把它设计成哪些部分适合自动化，哪些部分比较适合人在做的时候，觉得有创造力，有互动，有成就感，有社会上面的意义。这是第一部分的回答。UBI 当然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概念，大家可以想象说我们的工时说不定真的因为自动化的关系慢慢的就缩短，从这个其实台湾以前也是一周工作六天嘛，到现在五天嘛，那到现在有些行业甚至它是 flexi hour， 那甚至以后未来可能四天呢、都不是不能想象的嘛。那但是呢，这个是不是需要靠无条件基本收入来搭配呢？基本上我会觉得说，无条件基本收入盛行的地方，就表示说它当地的这个 equality， 当地的平等啊做得不好。所以说呢，不管是结构性的失业、结构性的贫富收入这个差距太大啊等等，这个时候就会冒出 UBI， 因为 UBI 一个是简单、快速、可行的一个方案。但是在台湾呢，为什么比较没有人在实做 UBI？ 你没有看到 UBI 发起公投啊，并不是没有人研究，台湾有很多 UBI 的研究人员，但都是在帮国外做研究，为什么台湾自己好像没有那个兴趣去提起一个 UBI 公投？就是因为对我们来讲，本来健康的权利、学习的权利、通讯的权利，本来就是国家应该要提供给所有人的，本来就应该是完全平等的。就像刚刚说，任何地方收不到 4G 讯号，那是我的问题一样啊。那所以在台湾，我常常开玩笑说，我们刷个健保卡的时候就是社会主义国家，只有刷金融卡的时候才是资本主义国家哦。也就是说，我们的左翼跟右翼平衡得很好。那在这样子的时候，其实我们
这一季当然就是 GDP 成长，全年 GDP 成长，失业率下降等等，那这个时候就比较不会出现说用 UBI 来解决，比较就会用比较传统的这些社会安全网啊，或者是我们的market design， 就是市场设计啊等等这些方式，让左右翼还是多少可以平衡。但是在当然就是问题比台湾严峻的地方， UBI 是常常被提出来，也正在就是进行实验，它是解决方案之一吧，我想。好，谢谢。我们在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之后啊，我们政府有这样子的义务去进行国家语言的资料库的编撰。那所以不管是原住民族委员会啊，或客语啊，或等等啊，都有这个接下来在我们前瞻 2.0， 就是接下来四年里面有编列这样子的预算来进行这样子的活动哦。那在好比像公视台语台开台之后，我们也有更多的就是这些 corpus 这些语料，能够来让这个机器进行学习。那最近的一些 AI 的发展，好比像说 transfer learning 的这个发达，也可以说，哎，这个机器它学会了四线腔，那它就可以自动去学海陆腔啊的这样子的做法，或者说它对于阿美语有了掌握之后，它对萨基拉雅语也可以有一些掌握的这个做法。那大家要怎么样协助它推动呢？我们有一些民间的一些朋友有建造一个叫做 iDAI 啊的这样子一个网站呢、啊，那他的做法呢，其实我觉得非常的有创意，就是说他把所有这些最新的这些词啊，这个自动柜员机啊，数位支付啊，开放资料区块链、比特币、天使投资人、虚拟实境、加速器、标准差、毛利率等等这些，这个比较大家可能用台语这个不一定知道要怎么样讲啊的这些字哦，它全部都是 PO 在上面，然后邀请大家来一起来翻译。那然后呢，当然翻译是不同的嘛，有些人会觉得说直接叫 blockchain 就好了呀。那但是呢，事实上就是有11个人都觉得说啊那怪怪啊，只有5个人说啊那共后啊，那所以呢这个不翻译是不行的啊。那目前呢，我们看到这个大家觉得比较就是比较不怪的是这个卡阿莲哦，也有人说啊、哦，也有人说苦泰莲呢，那之类哦，那所以呢，我们这整件事情呢，就可以在大家群策群力，好像 Urban Dictionary 一样的这个大家都可以参与的方法。那同样的呢，因为之前那个 Pokemon Go 很流行嘛，所以每一个这个宝可梦也在这边也是邀请大家群策群力来翻译哦。光是宝可梦这件事情本身呢、哦。目前大家这个投票第一名的应该是这个拉德亚怪秀、哦、那但是呢中间还有一些很奇怪的翻译啊，什么 Pokemon 之类的但是拉德亚怪秀感觉还是比较对一点啊等等，那所以就是欢迎大家多上 iDAI， 那因为这些呢都是我们会让就是一些投入这方面机器学习的朋友，包含像易传科技啊等等，作为他这个机器语料训练的这个材料，那所以大家越参与 iDAI 的这个推广，那我们就越快能够去训练出这些不但能够听得懂各种不同腔调的台语，而且在合成上面也可以合成到就是比较 native 的这个做法。因为我自己之前在入阁以前在苹果跟 Siri 这个 team 做了6年的工作，那我们当时很多时候就是去跟像牛津大学 Oxford University Press 这样子去合作，那所以说当在民间已经有这样子的语料，而且又经由有公信力的像牛津大学这样背书之后，那它一次就可以全部上传到不管是苹果、微软、三星还是什么其他的国际大厂里面，那所以我们先把这个语料的品质把它做好，这个是最重要的。
点了。好吧。很好的一个问题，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大概简单来讲，开放政府就是为了增加行政效率。因为一个政体它很民主的时候，如果你没有做到 inclusion， 没有做到涵容哦，那当你推出一个政策，那些当时不知道有这个政策，但是受到负面影响的，就跑去街上给你翻桌，或者跑去立法院给你占领哦，那这样子就没有行政效率可言哦。所以在最一开始政策制定的时候，就要用开放的方式进行沟通，那这样子大家不是会吵的有糖吃了，会吵的进厨房一起炒糖吃，这件事情当然就可以让行政效率增加。那这是以民主政体而言了，如果纯粹独裁的话，没有开放政府可言了。那社会创新呢，这个就见仁见智，因为有一些事情好比像说事实查核机制，这个不适合由政府来做，当它是在自律跟他律的这个 domain 的时候，它可以很有效率。但是如果是政府自己跑来说，哎，我是事实查核机制，我变成真理部，那这样子的话，它看起来很有效率，但是事实上是侵蚀跟抹杀掉民间的这些互相 cross check 这样的一个空间嘛。因为如果政府动用它的公权力去打压，那这样就会变成是事实查核变成好像以前地下电台那样子哦。那这样子的话，这个对于社会创新反而是不利的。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面对社会创新的时候，我们有八个字叫做全力支持绝不主导，我们绝对不会莫名其妙就让它变成国营事业哦。那这样子不去追求行政效率，反而可以在社会创新上面让它五花八门，各种各样各种多元的创新哦都会出现。对啊，我们 要考虑 inclusion、要先把那个静音按下。嗯，非常好的问题。有的，以我的理解，这个农委会啊，他们已经有一个就是台湾猪肉的一个标示啊，那这个标示就是说店家他如果是用就是好像现在有人会在门口去贴本店只使用什么澳洲的什么肉啊什么之类哦、啊，因为我平常吃素啦，我其实不太懂这个，但是就是说好像会有一些卖牛排还是卖什么的店，他会在门口贴这样一个标章，那所以农委会现在也有一个台湾猪的这样一个标章，那这个标章呢，它其实最重要的就是 accountability， 就是要怎么样给出交代嘛，包含说这家店怎么进货的啊，它在冷链、在物流、在屠宰等等的这些过程里面，怎么确保说，哎，就是真的是从头到尾都是台湾猪哦。那所以这一部分呢，农委会是已经有一个方案在做这件事情，而且我们应该是下个月就会用开放资料的方式，就好像口罩地图一样，任何人都可以直接拿到这些店家的联络资讯啊、经纬度的地址啊等等这些做法，然后呢，这个就叫做参与式验证嘛，就好像我在药局看着口罩地图，看到上面说还有50片口罩，然后我前面那个排队的人刷了健保卡，这个50片应该就要下降变成48片嘛，在一开始的时候，如果它反而不是变48片，我立刻就打1922了。那所以就是透过参与式验证的方法来推广这个台湾猪标章，大家对于台湾猪有信心之后，我想美猪的问题相对上来讲也就会比较和缓。
很好的问题啊，我如果要用这个一个想法来回答的话，就是我最近呢、啊，有在推广一个计划，叫做 T 大使哦，就是Training Talent Transformation 哦，这个数位转型大使的这个计划。那这个计划呢，就是如果大家点进去的话呢，我是很鼓励大家点进去了，叫3t.org.tw 啊、哦。那里面就有一个很详细的，要怎么样子让就是这些朋友们，这些 talent。他即使是已经毕业了一阵子，他要怎么样转型成为智慧服务、数位行销、智慧制造或者人工智慧的 T 大使？那为了推广这样子的一个做法，不但这两周的培训、半年的实习等等完全免费，而且呢，我们还有学习奖励金，大概108,000台币。那而且呢，我们这样子的这个培植呢，不是说这些朋友们觉得好像是来打零工，而是说他来帮助台湾的中小企业跟做社会创新的这些朋友们去。用新的方式，所以他也觉得他的工作有意义。因为对现在年轻朋友来讲，如果你不告诉他说你的工作有环境跟社会的意义哦，觉得这个只是赚钱，然后对环境社会袖手旁观呐、啊，他根本不愿意来你那边学事情。那所以这件事情叫做 triple bottom line。好比像说我现在穿的这个衣服啊，就是用回收的宝特瓶，然后跟喝完的咖啡的绿的那个咖啡渣哦加在一起。循环材料做出来的这样子一个叫做咖啡沙的这样子一个设计，那这个设计呢就会让年轻的设计师非常的愿意来投入这样子的开发，因为它有环境跟社会的意义。那在这个中间他如果需要学一些 digital 的这些技术啊等等，这样他才有学习的动力嘛，没有好奇心，没有社会意义，大概就很难有学习的动力。这样子回答您。嗯哼，啊，它叫做 XR Space， 谢谢。对，可以啊，可以。其实 Teams， 你们自己有录你们那边的影，那我有录我自己，但只有拍到我自己这边的影，所以我这个一讲完之后，我就会上传到云端。好，谢谢，谢谢，谢谢，今天多谢，拜拜。